我们现在先来把那个射频板拆下来。拆之前我们用250度割胶，记住啊，250度直风封浆。割胶的温度是250度直风封浆啊。250度直风封浆，风力开到5档，风力开到5档。我再重复一遍，直风封浆，温度250度，风力开到5档。用直风封浆来割胶是吧？是不可能把周围的电容电阻弄掉的啊，是绝对安全的。绝对安全的啊，直风封浆。割完胶以后是吧？我们把温度调到350度，因为现在冬天呢，冬天的温度我们适当的高一点，调到250度，然后把它撬下来。要旋转加热。撬的时候可以给自己找一个位置撬啊，找一个适合下手的地方。当你感觉差不多了以后是吧？碰一下周围的频率到看点，看它融了没有。如果说融了的话，你就可以轻轻的翘起，这样就可以了啊。下面如果是有的掉铜皮的话，你也不要紧张，这个是不要紧的，因为很多手机摔过以后或者进过水了以后，都是容易起铜皮的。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把那个上面的高温锡把它脱成低温锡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就来把高温锡脱成低温锡啊，上面露出铜皮是不要紧的，这是很正常的现象啊，只要不掉点就无所谓，这个铜皮手机摔过以后，或者说进过水的手机啊，进过水的主板是很容易漏铜。
撬下来以后是吧？要马上把它脱稀啊，马上把它脱稀。如果说你撬下来以后没有马上脱稀的话，一定要拿风箱加热一下。撬的温度是350度啊，冬天是350度，冬天350度，夏天你可以适当的稍微低一点，330、340都可以啊。割胶的温度是250度，割胶的温度是250度，撬的温度是350度啊。风速都是直风风箱的5档风速。然后我们现在把那个高温锡把它拖成低温锡。拖的时候是吧？现在已经放了一会儿是吧？有点冷了对吧？我们可以把焊盘上面加点焊油。把焊盘上面加点焊油。加完焊油以后，再拿风箱，250度啊，风箱旋风风箱250度，把它加热一下。旋风风箱250度，现在来加热是安全温度啊，不会对主板造成伤害的。加热以后，我们现在就来脱稀。刚刚那个接地的位置，如果说锡点碰上去了是吧，也是不要紧的，因为它本来就是接地的，这个无所谓哈。一般铜皮都是接地的。如果说你现在感觉温度有点不够是吧？继续风箱温度250度，把它加热一下，也是补点温度上去就可以了。风箱温度250度，稍微补一下。好，这样我们就脱完锡了。脱完锡了以后是吧？我们刚刚不是把铜皮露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我们现在拿吸吸带把那个铜皮上面的多余的锡点、多余的锡箱把它吸干净。我现在的风箱温度是250度，用的风箱是旋风风箱，风力开的最大。我把上面的多余的锡箱把它吸上来。好，吸上来以后是吧？我们现在开始焊盘刮胶。焊盘刮胶，我们用旋风用直风风箱，直风风箱260度。直风风箱260度是不可能把板吹死的啊！我再次强调一下。现在我们就开始来刮胶。还是我之前说的直风风箱啊，一定要先把焊盘预热一下。焊盘预热以后是吧？我们先刮4周的胶，先把4周的胶把它刮完。如果说你现在感觉那个板底还有点不好刮是吧？就多吹一下。
现在你们有没有发现我在刮胶的时候，这个板老是两边走，对不对？这是为什么？因为这个板现在没有固定。我教你们个方法把它固定一下啊。好，我现在让你们教你们的方法怎么把它固定一下啊。首先那个下面刮胶的时候必须有卫生纸啊，这是必须得有的，因为这样的话，那个温度它会控制的更好一点。我们可以拿点双面胶把它固定一下，对不对？其实办法都是人想的嘛，我刚刚就是故意让你们看的，知道吧？我们把它固定一下，这样不就好刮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我们的网站啊，这是我们的网站，3w.cpu999.com。先让你们先看一下啊。好，我们继续刮胶。刮胶的重点是吧？重点是一定要等下面的锡点融化，锡点融化以后才能开始刮胶，这一点很重要啊。刮胶的时候一定要等到下面的锡点融化以后再刮。我再次啰嗦一遍啊，因为我现在是拍视频要节约时间，所以我就刮得比较快。你们在实际的刮胶的过程当中，也要尽量的慢一点，尽量的慢一点啊。等那个锡点完全融化以后再刮。我们这个下面是可以动的哈。
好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最后一步，我们把中间的胶把它清理一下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趁着板热，趁着板是热的是吧？再把它拖一遍稀。我刚刚说过，如果说板的温度不够是吧？因为我们现在冬天了，冬天的话板的散热非常快，我们可以适当的拿风箱250度把它补热一下，加点热。实在不行是吧？我们还可以加点汗油。因为现在冬天了，冬天的温度很低了啊！我现在这里已经快零下了，快零下好几度了啊！所以冬天的时候对温度的把握要比夏天的时候更加注意一点。冬天的温度是很难把握的哈。然后我们再拿那个吸气袋是吧，把上面多余的吸把它吸干净。我现在风箱温度是250度啊，风箱温度250度。好，焊盘的清理到此为止。焊盘清理完了以后是吧，我们就要开始把芯片来处理一下。这是我们的网站啊，3w.cpu999.com。我们现在把焊盘处理完了以后，我们就把我们刚刚撬下来的那个芯片是吧，那个射频是吧，把它铲胶，铲完胶以后，我们再把它焊上去。我们现在来把那个我们刚刚铲下来的芯片是吧，把它除胶，然后处理一下。芯片除胶的话，我建议用风箱温度285度。由于现在冬天是吧，冬天我们就用300度啊，冬天我们用300度。冬天我们用300度。用这个架子就可以了啊，用这个架子，大家看一下我这个架子啊。先预热一下，预热最少50秒啊，因为现在冬天了，夏天预热30秒，冬天最少预热50秒哈。
因为我现在是冬天，冬天的温度已经接近于0度了。现在对我们修手机的温度把握就是一个重新的概念，重新的定义啊。环境温度也是会影响风箱温度的，所以一定要注意一下。先预热一下啊，预热了差不多了以后是吧？预热了差不多以后，我们就开始来撬啊，开始来把那个芯片除胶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芯片除胶了。芯片除胶是吧？先把四周的胶把它割掉。这个刀是特制的刀啊，不是一般的刀。这个刀要经过特殊的处理以后才能用的啊，要不然很容易把芯片铲坏。不是你随便搞把刀就能用的啊，这是不一样的。四周的胶铲完以后是吧？用刀碰一下上面，看细垫融了没有？细垫融了的话，就可以开始撬了，就可以开始刮胶了啊！可以把芯片上的胶把它刮掉了。这还没完全融是吧？因为现在冬天那个下面瓷板散热太快了，知道吧？夏天会比较好铲一点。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跟你们说把下面是吧多预热一下，预热50秒以上的原因。因为如果说不预热的话，它散热太快，导致这个芯片的温度跟不上，就会造成我们现在这种现象啊。因为温度太低了。我今天只教你们方法啊，这样就可以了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是第一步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第二步。第二步放一个坏芯片在下面，然后搞一点点锡浆，在上面。然后再搞点焊油在上面，然后把我们刚刚那个芯片是吧，把它盖上去，把它盖上去，然后这个时候风箱温度260度就可以了啊，260度就可以了。好，融了是吧？融了之后，我们轻轻的上面转几圈呢。OK 了。大家现在看一下了，看这个芯片现在是不是跟新的一样了？我拉近给你们看一下啊。好，大家现在看一下这个芯片啊，是不是基本上跟新的一样是吧？我现在把它洗干净，弄点洗板水，把洗板水沾在棉花上面，然后把它洗干净。四周也要洗干净啊，不要偷工减料。好，这就洗干净了。
洗干净以后，大家看一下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是不是？没有任何伤痕，对吧？然后我们现在把它洗干净以后，对不对？洗干净以后，我们就来把它止个吸。止吸的话，大家看一下我是怎么止吸的啊。在止吸之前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啊，就是镊子，你一定要准备一个专门止吸的镊子啊，专门止吸的镊子。大家看我这个专门止吸的镊子，我告诉你们专门止吸的镊子怎么做啊？把那个四周是吧？把那个前面的选择粗一点的镊子，把前面把它磨钝一点，把它做成一个圆形，前面做成一个圆形，这样就可以方便我们在那个止吸网上面划两边划是吧？大家看一下，大家等一下看一下我怎么操作的啊。这个镊子很关键啊，一定要做一个专门止吸的镊子。这个镊子如果做得不好的话，你止吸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止吸。止吸的话，要找一个合适的止吸网。止吸网洗干净以后是吧？洗干净以后拿风箱吹一下，把上面那个水蒸气把它吹干净。好，然后我们拿镊子把它按住，按住以后开始上吸。上完吸以后是吧？拿一个无尘布把它擦干净，轻轻的擦，不要用力，轻轻的擦。好，这样就止好吸了。止吸以后是吧？把它归位一下。归位一下。好，大家现在看一下。现在看一下我们止好吸的样子啊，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好，现在我们来把它焊上去。我们现在把它焊到这个刚刚我们刮过胶的这个主板上去啊。好，现在就来把它焊上去。刚刚止好吸了是吧？焊上去很简单啊。焊上去的温度，由于我们现在是在原装的主板上焊接是吧？温度我建议用250度来焊接啊，250度焊接完全足够了。先把焊盘预热一下。先把焊盘预热一下，一定要预热，这很重要啊！预热以后再把芯片放上去。好，放好以后直接加热就可以了。现在的风箱温度是250度，风力开到最大，是不可能把板吹死的啊。冬天温度有点低，我们可以多吹一下，无所谓的。温度宁可低一点，也不要太高。当你感觉差不多了以后，是吧？我们可以加点焊油，让它归位一下。然后你如果说还不确定的话，是吧？可
可以轻轻的碰一下，看能不能推动。轻轻的碰一下，轻轻的碰一下。好 ，OK， 这样我们就焊好了啊，这样我们就焊好了。这就是一个完整的拆芯片，然后把它焊上去，芯片挂胶、焊盘挂胶的完整教程啊。在 1.0 的教程里面，我们已经讲得很详细了啊。现在我们只是补充一下，大家对不懂的可以看一下我们之前的教程。现在我们就到此为止了，就是说这一个章节我们就不讲了啊。